Oh.
在你身体里、生命中，那最小的单位是最完美的。当神的旨意降临在我们地球，在冥冥之中，是谁？是生命摆弄的这一切。这个剧本是神的旨意，在冥冥之中为你、为我们安排。树的战争，风雨水的战争，其实也是神的旨意，所以我们不要抗拒在你生命中的战争。
刚刚喘了一口气，不好意思，好像很多我的好朋友，大家好。Yeah. 然后我们现在要邀请我的好朋友特别来宾秀琴来为他们，来为我们这一场在女巫店显云河的首演注入一股非常美丽的声音，然后让我可以休息一下。Oh.
来宾，来再一次掌声鼓励我们的秀琴，谢谢。然后我要介绍一下我的团员，然后在我们休息之间，来我们的 keyboard 手全全来顿吗？晚上来到你们店。